好，志工阿公阿妈们休息一下，好，大家那么忙，休息一下，喝口水，我们休息一下，好，休息个半个小时，我们再继续做。一包包寄来的厚重棉被，都是来自各地的温暖。志工妈妈们一早就全体总动员，帮忙把500份的物资做分类整理。花莲县秀林乡秀林部落的徐美玲老师，创办部落小太阳学堂，不仅照顾孩子，更是主动关怀部落弱势以及单亲家庭。小太阳学堂是专门为部落免费做课后辅导，也提供两餐给小朋友享用。我们是完全免费的，然后我们也照顾部落一些弱势家庭、独居老人、植物人、中风残障者。近日花莲气温骤降，徐美玲在脸书发起募捐活动，获得许多民众的响应，陆续捐赠全新或90%新的棉被。前来协助的部落志工妈妈们也都非常开心，除了可以守护部落孩子，更能不分族群的照顾到偏乡的民众。我们可以看看小孩子啊，像我们的小孩子在台北啊，孙子有没有哈？台北不是吗？我们可以来这里看人家的小孩子，很开心。上个礼拜我们已经送了80件给急迫需要的家庭跟个人以及孩子们，因为上个礼拜大家，真的很冷很冷，然后剩余的我们从今天开始发送出去。没有接收公部门资助的小太阳学堂，是靠着部落族人、匿名善心人士以及徐美玲的残障津贴，一点一滴维持起来的。这次再度发起寒冬做爱心，志工们不喊累，就是要将温暖发送给部落需要的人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